手游股暴炒，年初至今，百澳互动2100，本兰去年12月18日于 1.03 元至买，现价 2.16 元，飙 132%。心动公司2400飙 80%， IGG 799飙 58%， 创梦天地1119指爬高 6%。 大落后敲之灾，一创梦2014年在纳斯达克市场上市，2016年私有化，2018年12月在港上市，招股价 6.6 元，历史高价 9.7 元，现价仍然潜水 34%， 较历史高价低 55%。 招股章程指，创梦在中国所有手游发行商中，活跃用户数目排名第一。二，公司特色之一是，腾讯700是第二大股东，占 18.9%， 双方亦有业务合作，最近宣布纵轴合作框架协议，腾讯向创梦天地提供综合服务及产品，双方就漫画及游戏进行合作。三，创梦2019年往绩 P12.6 倍，彭博综合预测2020年 PE9 倍，远低于挂牌以来的 14.4 倍，同类股第七大道797同期预测 PE76 倍，心动公司73倍，祖龙9990，腾讯亦是大股东之一29倍，创梦大折让。四，创梦2020年预测 PB1.1 倍，较挂牌以来平均 1.54 倍折让三成，心动公司 PB 高达12倍，第七大道 4.9 倍，祖龙 4.9 倍，创梦大折让。五，何鸿燊与梁安琪四子何猷君是创梦的首席营销官，留意将来会否成为创梦的需披露权益的股东。六，创梦最近发行 7.75 亿港元周息 3.125 厘可换股债券，换股价 4.99 元，2025年10月到期，债券若息数行使，所发行的新股将占扩大股本的 10.9%。 星号创梦有腾讯帮手凑大，潜力将可大露，大茶饭之选，上月18日于 4.05 元，现价 4.36 元，目标价重温，短线 6.6 元，中线10元，潜在升幅 129%。 创梦以外，留意蝉游科技2660同长嘉影，1月6日于 1.5 元至买美图1357，作单日飙升 21%， 收 1.99 元，较至买前升 33%。美图四年前以 8.5 元招股，潜水太深野炒作，目标价重温 2.28 元，以 PB 2.2 倍为据，建 2.2 元斩边留边。去年12月21日于 2.5 元至买中粮家街康1610，设目标价 3.7 元，作单日飙高 28%， 收 4.08 元，较至买前升 63%， 沽八成留两成。